起点热炒店熊高菜，不呛不辣不上桌。好，那个好不容易疫情趋缓，结果现在新一波的疫情又起，那这个疫情呢，这个灾情连连，很多人的婚姻关系呢，跟家里面的后院失火一样，是，对，这个有时候女生也很辛苦，你知道吗？外面有病毒，家里有老公，这个叫做 dilemma。进退两难，不得了了，你连 dilemma 都知道，进退两难，真的出去外面也不是，在家里也不是，因为这个疫情搞得大家精神紧绷，生活也受影响，这个恋情啊，还有婚姻啊，更是这个重灾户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就要来欢迎我们的来宾们，要跟我们讨论他们的这个在家里的生活到底有什么样的灾难。三组重灾户来，来，我们首先欢迎他们，不是夫妻了，但他们是朋友，佩杰跟静伦。欢迎欢迎欢迎！再来是我们的夫妻档苏宇跟泽虎，来，然后一凡跟 Jeff， 好，欢迎三组。那我们左手边呢是地表最强塔罗星座专家白宇老师，欢迎欢迎。这样子啊，一见面我们就来请白宇老师帮我们测试一下，是非常重要哦。尤其最近好像就是水逆又来了哦，对，然后我们用塔罗来测试未来两个月在疫情之下呢，容易因为什么事跟对方吵架。对，在这边有四张牌，深呼吸一次，然后想着对方。啊，如果对方很多格怎么办？一定要想对方。这个问题啊，不想选了。这里没有啦。哦，这里没有，想着对方，想着对方。好，这边第一张牌是有一个人在盘坐，然后眼睛闭起来，四周有些人似乎在跟他讲话。第二张牌好像地球上面有好多人和乐融融的感觉。第三张牌呢，石头上面开出两朵花。哎呦，第四张牌有一个人坐在荷叶上，然后背对着我们，上面是星空。大家凭直觉各选一张。凭直觉哦，好，那就 A 好了。A， 好，你的直觉。我D 好，直觉。来，佩姐，你的直觉。我也是 D 耶。你也是 D 哈。哦，你跟着 Melody 走，好运自然有。好会讲哦，还有押韵。来，伦伦。直觉吸吸吸吸，好，我也跟着好运走，好了，好，真的想选低了，是真的想选低，我跟玉林哥好了，对对对，佛系一点，佛系要跟好命人，对是，来一凡，我也跟玉林哥 A 一凡 A， 来 Jeff， 我 C 好了，你 C 哈 ，B 都没人要哎，那 B 看起来有点不祥，不祥，真的，长得像病毒，对对对。好，那我们保持个悬念，好 ，B 我们最后再看 ，OK， 我们先来看 C 好了 ，C 有谁哟？这个 Jeff and 静伦，静伦，好 ，C 是什么呢？没有话题，没有，会为了没有话题而吵架。哎，刚刚 Jeff 点头如捣蒜呢，你们是不是很久没讲话了？我们还蛮多话的啊。对啊，对啊，我们话题还蛮多的。对，通常选到这张牌的人，如果是长时间相处在一起，该聊的也聊完了，然后什么眼神传递也传递结束了，心里面会有一些 OS， 想说。哎，我跟他聊过这些之后，那都是很浮云、很表面的。那我心里的这些话该跟他讲吗？我有一些要求，我有些心里话该讲吗？后来话到嘴边，还是硬生生给他吞下去，就跟吞药一样，苦得很呐。所以他们心里面觉得，我跟对方，我爱他，我想要跟他好好相处，我们两个人大眼瞪小眼，不如有些话不要讲，来得比较好，这是有智慧，但是心里有点小苦的。静伦，你有这个困扰吗？啊，没有话题，蛮对的，因为说了也没有用，浪费口舌。实话，老婆比较固执，我们想法有时候固执起来，你讲什么也听不进去啊，是，干脆不要讲。石头牛拉不动。对啊。好，那我们来看，跟着好运走。好，好，真的好运吗？看看哦，要有心理建设哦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来，第一是什么呢？婚内失恋，你的意思是说？这个比没话题还惨哎！对，婚内事就是已经 fall out of love， 是有点这个意思。Oh my god！ 天哪，你们这个意思有表面的婚姻关系，但是其实是离心离德。你说同床异梦吗？同床异梦。你比较尴尬，因为你先生在旁边，那我跟佩姐先生不在，所以无所谓。这也是重点，重点在这。其实在这里我们要讲一下哦，女生尤其是亚洲女生通常都有这样的状况，就是我们是比较隐忍，
然后有些事情我就自己扛自己做就好，跟男生讲不如自己做来得快。有时候如果真的跟热恋或者是小公主比起来，还真的有种失恋感，因为他就是，我们不要忍耐就好啦。对，其实是希望你就怒吼出来，你就怒吼，怒吼，对，其实是希望这样，就是女生其实要大胆的、自信的表达自己内心的想法，不然真的一开始的怒吼都是小怒吼，撒娇加抱怨，这个还可以忍受，还是可爱的，火山喷发。对，那种就是连我们自己怒吼完都会觉得说，哎，有点害羞，刚刚我怎么了？对对对。所以不如先提早发现，然后勇敢讲出来。我相信淑宇是没有问题，因为他双子，可以讲，绝对没有这个问题。对，你不要什么抱怨。他的骂老公跟在骂孙子一样。我都叫阿嬷。叫阿嬷，那是老公自己当孙子。那就像梅姐或者是佩姐，摩羯比较像女汉子。就是 yeah. 对，就算心里觉得说有点失望，但也不讲，就扛起来。我跟你讲，我们这种摩羯座呢，我们跟你吵架还算我们爱你，对，有一天不吵了，不讲了，就是已经 fall out of love， 就是不在意了。对，对，真的是没话讲就不要讲的感觉。OK， 婚内失恋在这个要小心哦，好小心。在未来两个月，未来两个月也就是就这两个月，就这两个月，未来两个月可以出去走走，好，好，走走走走，对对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。哎，好了，疑心病重。你们的婚姻里面有这个吗？我老婆最近一直去同一个地方洗车，然后那个洗车的弟弟是一个帅哥。我最近在调查这件事情。哎，你还会吃这种醋啊？会哦，哎，我甚至还会吃醋，我还会专程去那个洗车场跟那个弟弟讲说，少跟我老婆聊天。真的、啊？还下马威？专心洗车就好。而且玉林哥就是通常摩羯是不太会跟，都是做顾自己，然后在自己的世界里面忙，可能因为我们老夫少妻啦。嗯，对，我觉得比较没安全感。你真的有爱到，他怕被遗弃。尤其我他不，他连 Uber 都不会点，日渐老迈，对。所以真的会疑心病重，会，而且通常我就选到这张牌的大家哦，在关系里面，尤其是稳定关系里面，是很重要一个调情的机会。虽然小吵会有一点拌嘴不舒服，但总的来说，大家的吸引力还是在牵扯的，是好事。所以这个疑心病通常啊，如果是我们刚刚是讲的比较转念好的嘛，比较不好的状况就是我们自己真的吓自己，把对方想得太坏，然后把自己想得太脆弱吗？玻璃心，有种这样的感觉。但其实就是人都是这样，关在一个地方关久了，很容易脑袋里面是是非非想很多。对，所以我们自己要提醒自己，虽然是我们的世界很小，就关在家里，然后很少出去，为了安全，但是我们的脑袋还是要多出去晃一晃，神游一下，不要把这个视野缩小了，然后把自己心境也缩小了。OK， 来，最后都没人选。哎，这真的是很符合疫情呢。为什么大家都不选这个呢？重友轻色，对，因为没朋友了，没办法出去啊，没办法出去。通常这个就是出去，跟朋友应酬啊，都说是有客户啊，或者是猪朋狗友在一起吃喝拉撒，然后总之另外一半就放着不管。但疫情的话，大家都乖乖的，显然我们这里都乖乖的在家里面没有出门啊。好，那在这个要这张牌，如果观众朋友全到这个的话，要怎么解呢？如果对方真的是爱做面子，这个状况下还要出去玩。你对于一个另外一半来说，真的如果要抓他，不要说你不要出去，这种你越害怕他出去，他会有逆反心理。通常我们都说，哦，你跟谁出去，你做好防疫哦，然后喷喷酒精什么的。他多出去几次之后，只要那些朋友觉得说，哦，出去太多次，家人都不要觉得出去，他也就没办法孤掌难鸣嘛，就自然回来。所以我觉得感情关系吵架都是觉得没有安全感。OK， 这里所有的状况不被在乎，这样对。做完这个测验，大家未来两个月自己要谨慎一下，真的要。